这儿呢，四川把球拿到。卡瓦林在顶哈达迪，哎呦，这球被切掉了。穆泰一个背后运球，再传这边地下丁宇航空了，三分的机会稳稳命中。这个反击确实是太犀利了。内线呢有大个莫泰，他相当于是一个中轴啊。陈丁宇航，小丁往内线强攻，吹了哈达迪的犯规。这球呢，哈达迪是好球，看弗兰克林在推动反击，又给到左镇年。篮下面对两个人的防守，球被夹掉了。丁宇航底角三分的机会，好球！莫泰的运球太大意了啊，直接传到篮下，再给丁宇航做了一个球，漂亮！两秒钟的时间，来不及进攻了。再给丁宇航。陶安林单挡之后啊，完全哈达迪这边补防不出来，那就没办法了。陈东这边拿下篮板，又是一个长传，直接到前场，劳森三分的机会瞄了一下，稳稳命中。好球，电宇航还了一个。电宇航掩护之后的墙头三分命中，哇！这球并没有给到犯规的那个点。哎呦，丁宇航再来一个，太横！就是要么吹进攻犯规，要么吹阻挡，你得吹一个呀！啊，哎呀，再往篮下强攻，丁宇航好球，也再是低位去吃莫泰，有夹击防下来了。看这球上得很快，丁宇航单挑无难啊，只能犯规，这两分算了。那这下可就亏大了哈，二加一，单节十一分啊！丁宇航，又是第四节一个终结比赛的表现。那这会儿的重点球员呢，毫无疑问是给到丁宇航。就是每次在四川队刚要有点起势的意思的时候啊，这得分刚刚追进的时候。丁宇航呢，要么是俩三分，要么是这种反击啊，直接浇灭了四川的势头。好，这样呢，全场比赛也是不打了，105-121，16分的优势，山东在客场是战胜了四川。这样。Bitch, I eat my shrimp and steak and gravy. And I got cred just like the 80s.